流行的，来一个林宥嘉，不，现在正当红啊，林宥嘉，你看观众都喜欢听，来一个，来一个，来一个啊。我没有说谎，我何必说谎？你懂我的，我对你从来就不会假装，我哪有说谎？请别以为你有多难忘，消失真的不是我逞强。怎么样，男的歌唱的也好，都能唱。哎，不过啊，我给你提点意见，张云雷，您说，你这个充其量啊算是模仿秀。怎么呢？你这不算原创啊。哎，有本事你唱一个，别人都没唱过属于你自个儿的歌，别人都不会。原创？对呀。哎，您别说，我还真有这么一首歌。有这个歌吗？原创啊。哦，真的，你甭说你会唱了啊，你连听都没听过。您真的是。你连听都没听过，等会儿吧，他哪听过这个？您这又算大话了，我这一肚子里都是流行歌曲，有我没听过的歌吗？就这个啊，这不都是肉吗？哎，肉里面都是流行歌。那行，枪火是不是？枪火。那行，那我唱出来你肯定不知道。不可能。你听着来吧。玉酒昏昏那起狼烟，拨派狂派打成一团，忠肝义胆擎天柱，当个里个当个当，当个里个当当，大黄蜂就是那先锋官，当个里个当个当，当个里个当当，还有那铁皮能把大车变，一行人纷纷来在美利坚，最可恨八天虎来捣乱，他要抢夺那能量源，他要抢夺那能量源。怎么样，唱的还真不错。这首歌你听没听过？我还真没听过。知道什么吗？这是变形金刚。太好了。